你就是不了解我。我是不了解您的。熟悉我的人都很尊敬我。啊，我有很多的大作品。是吗？比如说这个，前不久有一个电影，啊，葛优演的什么《卡拉是条狗》。哦，有这么个戏呀、啊？我写的。剧本是您写的？哎，您崇拜我了是吧？哎，还没呢。啊，不至于。哎，这儿可以。干嘛？哪儿我就可以啊？没到那份儿上呢。我捧你。捧我干嘛？我给你写一个，让我演《卡拉是条狗》的续集，我写一个。是吗？于谦是个猪。对，走。啊，这是捧我吗？这个捧你，捧你。是捧我。我在学校的那些年，我就一直在练习写东西。哦，这是写文章。对对对，写剧本。在大学的时候，一直忙着这个。哦，您在哪个大学？后来吧，我就到社会上之后啊，我确实，我的本心来说的。你先别打岔，等会儿。您在您哪个大学毕业呀？尤其那几年呢、啊、什么毛病？我这问你话呢？啊，您在哪个大学毕业呀、啊？你管着吗？怎么？你管着吗？不，咱们聊天吗？我这问。我跟你过这个吗？这有什么过不过呀？我跟你不过这，我关心你。你呸！哎嗨，我招你惹你了？你知道吗？你惹我？什么？怎么惹你？你没挨过文学家的打吗？这文学家还动手啊？多新鲜！你这就挤兑我！我怎么挤兑您了？你，我就问问您哪个大学毕业？这有什么呀？大伙儿也都关心您呢。就是都想知道这家常聊天，这不碍事啊。甭指了，一会儿后边酒瓶子过来也躲不开。嗯，你带着家长来的？嗨，没有啊，您就说说我哪个学校的很重要吗？当然我们得知道啊，哪个大学毕业呀、啊、我北京的。我知道北京的。我清华大学。想了又想，我想了一个活太适合我了。怎么？我去砸日本车去吧。哎，您惦着砸日本车去有点意思吗？啊，您试了。哎，给我三千城管，我能收复日本。哇、嗯。真挑精英啊！您那错不了。有一天，这咱们要打进东京去啊，那咱们想看什么电影就看什么电影。嗨、啊，您就惦您这个呢？我还能吃好些个好东西啊！那个米饭上有那个嘎了，那叫什么？哎、呵，那寿司。对对对，啊，寿司的骆驼比马大。什么呀？这不挨着。还有那个那个、啊、那个那个日本那个吃的。嗯、就一个女的躺好了，身上搁好些个菜，那个，嗨，女体什么女体成啊？这啊，你吃过？喂，没有，没有，没吃过，你也看过啊？那这网上眼神都出卖了你了。嗯，什么叫出卖我了？嘿，有一天要有这个机会啊，咱们也可以。你找一妇女躺那儿，对吧？嗯，好吃的都搁身上。哦，胶圈、豆汁儿，哎呀，油饼，哎，弄一身油，泼他一脸炸酱面。嚯！手拿开了啊，还有火锅呢。哎，不是，放好吧，你这自焚来了，让人多快乐啊！啊，对，等着吧。嗯、啊，打这边来辆车，拦住。嗯、哦，先生您好。哦，添麻烦。怎么？请让我砸一下。哎呀，先跟人商量。开车挺痛快。嗯，死去。哎，一点都不多。一句话让我死去，我能死去吗？还是的，文官死为的是忠。哦，武将死为的是烈。嗯，儿子死为的是孝。女人死为的是节。哦，说相声死是因为卖不出票去。这嗨，什么乱七八糟的，我凭什么死？那不死。我一回头，嗯，这边车里那主冲我乐，敢笑话我，去你这还打人家，踢踢脚抹头就跑。哦哦，他后边追我。哎呦，好家伙，跟疯了似的跑。那还不追，车后边就追我。嗯，差一步就追上了。哦，万幸。怎么了？他那轮椅爆胎了。哎，这嗨，我说开车能追你半天呢，你。对，轮椅人家是。太好了。这就欺负欺负残疾人。太好了啊，很开心。这开心、啊、没了、啊。一下就觉得我这个人升华了。嗯、是啊。哎呀，大事小事我都得管、哦。因为我以后是个了不起的人。两块。我这是木头啊。哦，这是木头。檀木。啊、嗯、过去来说有用两块半的。
两块半，两块半，这是两块。嗯，还有一块半块，半块呢也这么长，一半吧，三分之一啊、哦，窄。哎，拿那个敲着这个，嗯，没有，没都没预备，就是那个也不难听，就类似是干这事儿，有节奏。哎，拿着打，要手艺，后来都不用，还有的时候就是拿扇子敲，嗯，拿这个。哎，有点意思。后来都不省事儿，再后来太省事了，这门曲种都消失了。哎，对，干脆甭唱了，何况乐器了啊。弹一什么呢？想想、啊，嗯，弹什么？古龙捧上，古龙捧上，单刀会，还有什么？骷髅派，嗯，华盛顿。哎，这哪有这段子？没听说过，好吧，啊，喊舞龙捧圣的多、嗯，那我就给你们唱一段《满江红》吧。哎，您这人什么脾气呀、啊？不是、嗯，就这玩意儿。哎、啊，《满江红》，《满江红》好。刚才这是《满江红》，这又来了。您到底唱不唱？《满江红》是唱岳飞的一个小段。嗯、对呀、啊，前面太平歌词，后面带一牌子。哦，好。好、哦、些日子没唱啊，试试啊！西子湖畔草青青，千秋景仰五木岭，河山破碎空余恨，那国土。轮王悲伤情，金兵占了中原地，劫走了宋帝回庆二宗，有你马杜康王高宗即了位，那大河山鲜被坑，岳元帅统雄兵把金兵来抗，昂则秦桧里应外合，他要害英雄。北京城一扫听都知道，有名的老西医、嗯、对啊，老西医，这老了管什么用啊？这个我听都夸嘛，老西医，老西医没老中医的 老中医啊，妙手回春，知道吗？是我哪懂，咱小那会儿不懂得这个，是吧、啊、不过那是打小我总上他们家去，那串门嘛，跟老头聊天，咱长知识啊。是左小孩人家了不得，是家里那线装的书，哎呦，繁体字各这么看的，这么翻的啊，竖排版的书，咱哪看得懂啊？对对，妞老爷子一面墙的书柜啊，啊，各种版本的金瓶梅都有，是吧？哎，等会儿吧，怎么全是这书啊？我也不懂，反正净看有这个啊。那么大岁数了，看点别的。我不懂了，咱跟老爷子请教啊。你看这怎么回事？我不知道。是哦，老头跟你讲，这个没事儿、哦，因为这个当时西门大官人来说吧，他这个还是金瓶梅啊。啊，你也是，你问点别的不好吗？我就说这字儿吧，说有不认识字儿，繁体字儿。哦，繁体字儿，咱不认识了。那是老爷子，这个您看看老字儿，老头拿老花镜、啊、看。哦，这个字儿啊，这念庆，念庆，西门庆啊！不是，咱别提这个了，成不成？老往那上领，你是不是我领、啊？您老说呀，这跟老头之间，我们是忘年交哦，忘记年龄了。对，老爷子真好啊，疼他，拿我说的当亲生骨肉是一样的。对，没事上家去玩去啊，到他们家我推门就进，跟自家一样，推门就进。是你上别人家问在家了吗？啊，我来玩会儿去，他们这没有。是。推门就进，跟自个儿家一样熟了。老于家他们是哥仨，对啊，这是二爷，上面一哥哥，底一兄弟。对，这哥仨是踩着肩膀下来的，我在中间啊，岁数差不多。是，大爷今年是39。对，嗯，咱们差不多，他37，踩肩膀，踩着肩膀嘛。嗯，老三14，这连胯骨都踩不上了，这个还踩肩膀呢，这个大小差不多吗？差远了，35，35，35，岁，哎。他是今年在外边演出，好，老三在外边做买卖，哎，一天到晚的这儿也去那儿也去的，不在家，兔子是怎么着？不在家，大爷跟家里边，嗯、哎，真好，
孝顺。说良心话，全靠他了。嗯，伺候老头对，无微不至。是，无微不至。嗯，我有些日子我没去，我后来有回打着门口进去一看，呀，怎么了？我心里都不是滋味。什么事儿？老爷子病了。这大事儿谁不知道啊？神六啊，对，就是根据我命名的。怎么根据您命名的？我没事，我净跟街上神六来着嘛。闲散人员啊。神，后来说这叫神六吧，我给研究的。嗯，上天怎么上天？那个不是说说就来的，哦，知道吗？我买了好些个火柴，我把那林面都绞下来，拼好了贴在神六底下，是啊，做一根大火柴，噌，噗，上去了。神六这么上去的？我给弄的，知道吗？这都是我克隆，克隆啊，克隆，克隆这门技术，也是我发明的。哦，克隆啊？什么叫克隆呢？克隆用英文来讲啊。哎，就说中国话吧，说中国话吧。你也就说说中国话的。怎么说呢？中国话都不知道怎么说。他医学的临床啊，应用，还挺麻烦这个东西，你知道吗？这几句话说不清楚，就是复制。啊，对，克隆就是复制。复制。对。就明白了吗？复制我要了亲命，跟你这个智力人没法探讨，你知道吗？我明白了啊。明不是不明，复制怎么不明白啊？明白哈。啊，那行。我以为这相声演员脑子不行了，因为我们在科学院的时候，我们这些科学家，我们都蹲那儿商量这些东西的时候，站起来一说就都明白了。什么呀？一点就透。科学家都蹲着商量事儿啊？啊，这歇腿儿吗？是吧？对，那坐会儿好不好？复制，复制可以复制任何东西哦，包括你，我也能复制。那当然了，哦、复制你需要大约得40块钱左右。我还真便宜啊，差不多40到50吧，多打点富50，不定价是吧？嗯，有划价的余地。嗯，买这么一个白瓷罐子，很高。买羊杂碎那白瓷罐子，你别提羊杂碎、哎，拿水冲干干净净的。啊，找一块抹布，啊，里里外外擦干净了。对，必须要擦干净啊。啊，擦干净之后，找这么一根胶皮管，哦，那边有一针头，嗯、知道吗？噔啊，扎你肚子上。哦啊。啊，这边嘬一口。您这给鱼缸换水呢，这是？你偷汽油也用得着吗？我说这复制，别着急啊，先得弄点血出来好复制啊。哦、基因呢、啊？你这都在这里头呢，是吧？哦，把你身上嘬400斤血，没那么些啊？哪是400斤呢？少来少来，哎，多少嘬点吧、嗯，还得兑水呢，是吧？这还兑水？嘬完了，一兑水，搁点盐，搁花椒，搁一张你那相片，盖上盖，插上插销，是不是？底下有一开关，一摁灯亮，写着煮饭。你坐着等着吧。给我搁到电饭煲里头了。懂什么？你哪见过这个你？你啊，你长学问去吧你。啊，告诉你，你瞧不起我。我们这儿净来高人，净来高人，还来高人。那当然了，我们天天我们这学生们写功课的时候，净接触国内外这些个友人们。对，谁不吃煎饼？煎饼干嘛？文人才子，这些墨客 都上您那儿去。香港有一个人叫金庸，哎呦，这大文豪啊，上面这儿来过，哟，知道吗？啊、哦，认识金庸吗？我这不认识。北京人呢？啊，对对对，老北京人呢。我但是久仰，家里姓扎，啊，对对吗？扎良庸，扎金花，哎，扎良庸哪儿啊？我总以为扎金花是他没有，不是啊，不是，知道我们这高人。北京城有一位书画界的奇才，嗯，郭德纲老先生，啊，老先生，金庸一听这咱们得瞧瞧去啊，啊，这是金庸吗？这没错，扎金花都有这样的，您说那还是扎金花啊？来吧，打香港坐长途汽车奔六里桥，嚯、哦，下车之后知道吗？完事坐300，哦，然后倒车到和平门坐地铁奔我们这儿就来了。这扎先生还真熟，扎先生一来，我们同学们都忙着呢。啊，瞧，扎先生啊，对，金庸啊，啊，对对对，推着紫台都过来，先生来，哎呦，回来吧，啊，干嘛？争买卖去了似的。争买卖干嘛？您尝尝我们这个。嗯、啊，校长赶紧出来，哎，别闹，哎呀，您好，哈哈，哎呀，金圣人今天来到我们这儿，可以称得起是蓬荜生辉，茅房天才啊。好嘛，茅房什么事儿啊？这个欢迎您来，里边请，里边请。嗯，同学们都排好了。
金先生站在上面很高兴啊。嗯，哎呀，不错呀，同学们，早就听说北京城大邦之地，藏龙卧虎啊。哦，尤其各位才子，你们都是了不起的人物啊。哦，据说了，打周朝列国就有你们这一行。孔夫子无食困陈蔡，嗯，老范丹老祖把粮帮借了米，借你们，借的如今没还完，呱唧呱唧呱唧呱，呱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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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呱。这金先生还唱过快板是怎么着？他是香港丐帮副主席，你知道吗？嗨。甭提大事了，高兴啊！今天金某人得见各位高才，嗯，有意与各位先生一起以文会友，不知道贵校校长可肯赐简否？嚯，打算不打算赏我这脸？您看人客气，校长点头，好，就依金先生。哟，多混蛋啊！你看看啊，要不是有外人，我上去我就抽他。这什么学生啊？您这人家金庸是文圣人呢， 啊，还不能跟人家班门弄斧吗？那倒生鼓励是，瞧见大伙我心里这么痛快。高兴了，很高兴来到这儿。嗯，在座的都是相声爱好者。对了，谢谢大家对相声的支持。嗯，相声是个好东西。当然啊，抨击丑恶，藿香正气。哎，藿香正气，药材是怎么着？有一词儿你们总说吗？弘扬正气。弘扬正气。对了。有意思，哎，这个演员说的不错，您过奖，很好，不敢。于谦是我呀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有老师吗？有啊，谁？我们先生是石富宽。哦，你先生是石富宽？对对对，你是他太太？不般配，不般配，什么不般配呀？啊，您这怎么拎的？这是不是先生太太吗？不是，我们这先生就当老师师傅那么讲。哦，我媳妇介绍我就是我先生郭德纲，不，跟那不一样，不一样是吧？哎，好，好好的说，哎，好好的为人民服务，应该的。有不懂的就问我，啊，我来教给你。您，我也是愿意毁人不倦的。哎，我毁了好些个了。嚯，那我离您远点。你是下一个？什么下一个呀？啊？您是干什么的？你不认识我呀？我不认识。啊？真的？哎呀，您原谅，真不认识。你不看报纸吗？报纸上有吗？你买几斤报纸看看我。哎，我看报纸不拎斤。是吗？啊，那孤陋寡人了。哎，寡人了，你得寡了。我没有那么大罪过。不认识我？孤陋寡闻那叫。大文学家吗？谁呀？我。文学家。你早听早了呢。哪有不认识我的？行了行了，别晃悠了，别晃悠了。啊，这文学家什么作配啊？这是大文学家吗？没听说过啊？没有。完了，你落后了。是啊，落伍了。不知道，我是一个大文学家呀。哦，你扫听扫听，我跟你们很多这个相声界的人都有来往，都有联系吗？哎，他们找我求个字儿什么的，一直是很那个。哎呀，我们关系很好嘛。啊，这就别捡了呗，掉了。不嫌脏啊？您这什么呀？这都是大文学家。文学家老这样？对对，文学家也是人嘛。不要拿我当圣人啊。谁呀？你别拿我当神仙啊。不可能，神仙不擤鼻涕，知道吗？啊，我这个您算吧。啊，在中国文学艺术界啊。你下下，你先等一会儿吧，你先下去干嘛？您上惯了炕了是怎么的？亲切吗？我没有这么亲切的。慈祥啊。别这么表示。你要说我来了跟你撇儿大嘴的啊，那没有了。你这还不如撇儿大嘴呢。这个啊，你别上桌子。大文学家啊，写字儿、画画、啊、书法都行，都行吗？都行，都行。这倒不错，都行啊。哦，现在当然了，我们用电脑的时候居多。是，有的时候没事我就打个电脑舞的，是吗？啊，您这不是打电脑的啊？这是您这刻毛豆呢？讨厌！废话，打电脑这么打，你就是不了解我。我是不了解您的。熟悉我的人都很尊敬我啊。我有很多的大作品。是吗？比如说这个前不久有一个电影啊，葛优演的。什么？卡拉是条狗。哦，有这么个戏啊。我写的。
剧本是您写的。哎，您崇拜我了是吧？哎，还没呢。啊，不至于。哎，这儿磕一个。干嘛？哪儿我就磕一个啊？没到那份儿上呢。我捧你。捧我干嘛？我给你写一个。让我演《卡拉是条狗》的续集，我写一个，是吗？于谦是个猪，对，走，啊，这是捧我吗？这个捧你，捧你，是捧我在学校的那些年，我就一直在练习写东西。哦，这就写文章，对对对，写剧本。在大学的时候，我一直忙着这个。哦，您在哪个大学？后来吧。我就到社会上之后啊，我确实我的本心来说的。你先别打岔，等会儿。您哪个大学毕业呀？尤其那几年啊。什么毛病？我这问你话呢？啊？您在哪个大学毕业呀？你管着吗？怎么？你管着吗？不，咱们聊天吗？我这问。我跟你过这个吗？这有什么过不过呀？我跟你不过这个，我关心你。你不，哎嗨，我招你惹你了？你知道吗？你惹我？什么？怎么惹你？你没挨过文学家的打吗？这文学家还动手啊？多新鲜！你这就挤兑我？我怎么挤兑您了？你我就问问您哪个大学毕业？这有什么呀？大伙儿也都关心您呢。就是都想知道这家常聊天，这不碍事啊。甭指了，一会儿后边酒瓶子过来也躲不开。嗯，你带着家长来的？嗨，没有啊，您就说说我哪个学校的很重要吗？当然，我们得知道啊，哪个大学毕业呀？我北京的。我知道北京的。我清华大学。您别含糊这个，哼，到这份儿您哪个大？您说清楚了。汗都下来了，好嘛。至于吗你哪大学毕业？我不告诉你我犯法吗？我犯法吗？这倒是不犯法。还是的。但是我们也得想也得知道您要不怎么往下聊您说。是啊。啊，哪大学毕业的？就是清华嘛。清华的。清华。清华池的。池子后头。烧锅炉的。锅炉还得往后边倒脏土。讨厌，废话，锅炉后边可不倒脏土吗？清华大学的。清华大学。我说了怎么着吧，我清华的。没人跟你较劲，这谁把我怎么着了？谁把你怎么着啊？我就是文学家，有不信的是吗？干嘛你要打人呢？是怎么着？是吧？你瞧。我就是清华的。没人不信。我念书那些年，说实在的，我很刻苦，勤奋吗？呵，天天的写字儿。哦，那时候就练写毛笔字儿、书法。呵，写，毛笔字儿哪儿找那么大纸啊？这是知道吗？写、为人民服务吗？怎么还为人民服务啊？写字卖呀、卖字儿啊。写字您还卖去呀、啊？废话，你留着有用啊。写字不就是卖吗？哦，那您一般都在哪个画廊卖呀、啊？不在发廊卖啊。我们上那儿买，您呀，怎么了？那个，我问的是工作的事儿，私生活我们不管，啊。不是，我要不是打不过你们，我早翻脸了，知道吗？这嗨，您呢也别害怕，我问您哪个画廊卖字啊？画什么？谁画廊了？写字儿吗？画狼画狗那都不画，知道吗？这位什么都不，就是给人写字儿，写毛笔字儿，知道吗？毛笔字儿，是啊。您在哪儿卖呀、啊？您不是说卖字吗？街上，街上，街上卖字儿啊？胡同、小区、马路边上，在这地方。对呀、啊，求字儿的人多呀。啊，这来了，这也要，那也要，你不得给人写吗？哦。你得给人写啊，挣钱了，看来那啊，挣什么钱啊？挣什么钱？那个玩意儿不是暴利，再一个面向工薪，便宜。写字还面向工薪？那当然了，就差不多就完，知道吗？多便宜啊！两块钱，人家可都论尺，一尺多少钱？好几万。你说的那个就是铺上纸写，我们这个还得给人裱好了呢。
哦，还裱裱好了，整个就这一套，知道吗？还卖两块？哎，两块钱一套，两块钱一套，知道吗？知道吗？论套啊？对呀、啊，一套嘛，一套一套的卖吗？怎么写呀、啊？您这字就是小区门口、胡同口 啊，市场哪儿都行啊。是，找一背风的地儿，嗯、啊，找一背风的地方。早起，准备好了，啊，有一字台，字台。字台守着字台求字儿哦，冬天有时候早上起来冷，字台点一炉子。对，哎，您先等会儿，字台底下还点一炉子，腿冷了要不？点一炉子知道吗？这儿都搁好了，笔墨纸砚是。哎，这边放着课本，一摞一摞的课本。哦，这边是镇纸，长的就这么长左右啊。哎，都放好了，哦、你看人求字儿要什么？是，我要课本的。有要镇纸的不一样，不错啊、哦、啊，什么程序呢？程序就你来了，你排队呗，是吧？排队，先来的先求，后来的后来，摆、哦、都排好了。排好，我这儿得等着啊、嗯。来求字的，你要几套？嗯，一套一套等着。嗯，两块钱拿过来搁好了。先拿。有的时候我们这钱我们都不拿手拿，是我们拿一夹子夹。啊，对，您写字规矩啊，字儿脏了，字儿就脏了。哦，先给他做纸。哎，还做纸？这做纸怎么做呀？这纸做面巾纸。嗨，糊涂了啊！啊，面巾纸啊，面做的，金黄色的纸，知道吗？面做的，往上撒金粉。哎呦呦，金粉得多少钱啊？有那个黄金的颜色就可以。怎么办？用鸡蛋。和了好了面啊，揣出来到了字台上。嗯，对，就那事儿。然后拿那笔啊转，拿笔转啊，转完了来鸡蛋。嗯，咔啊、哦、哎呵，还真熟练这个。好了啊，嗯，然后拿那铲铲一下。哦，书法家的手不能怕烫，是吧？哎，什么书法家呀？怕烫？要课本的吗、啊、课本的，课本的脆啊！哦，脆！啊，好，差不多了。哦，差不多。哎，把我这毛笔拿起来了。啊，我这有几个砚台啊。砚台。我圆的砚台。啊。搪瓷的砚台。砚台里边，我那墨哎，油黑锃亮的。呵，甜丝丝甜的。拿我这笔，我这笔都扁的，哦、宽的。排笔。办好了，嗯、哎。这书法家当的倒容易，全画横道这个。哎，这个撂下又拿去，要朱砂不要？啊？要朱砂少来少来、啊。哎，一弄弄好了啊。哦。转得了，一套走拿走。完了。下一个，哎，毛笔字儿、嗯。哎，摊煎饼这叫毛笔字呢。煎饼果子知道吗？讨厌，谁告诉你的？什么？您这程序就是这个，你哪懂这个去啊？我们就是为人民服务，我们写这个为人民服务，知道吗？在我们学校里边、啊，我这个书法技术我是一流的。哦，您这个，哎，我这字儿又酥又脆，哎、知道吗？没有这么形容字的。很多人都喜欢吃我的字儿，知道吗？哈哈，吃字，你甭说国内了，啊、你哪儿都有，哪儿都有，外国也有，哎、有国外的，包括港澳台的都有。呵，哎，香港。香港也有人喜欢您这个，你看看啊、哦，还有好这口的。香港有一个人叫金庸，金庸认识吗？写武侠小说那个，对，哎呦，那可大文豪啊，人称是武侠的圣人。对对对，写的那个什么《鹿鼎记》，对，《天龙八部》，哎呀，对，《金瓶梅》哎，哎，这不西门大官人的故事，哪儿啊？《金莲小传》没有什么金莲，嗯，没有。就是武侠小说前面那俩，对，在香港听说了呀、啊，说北京有一了不起的大才子，啊，郭德纲，啊，说又酥又脆，啊，有浓郁的天津风格，哎呀，来吧，是打香港坐长途汽车，啊，到北京，啊，六里桥下车，嗯、啊，倒三百路公共汽车，啊，和平门倒地铁，上面学校就来了。倒是真熟啊！我们同学们都跟学校门口这都忙着呢，是啊，都站在字台这正忙着呢。哎，对，都练字儿。嗯，
金庸一来，我们都迎上去了啊，都推着四台来几套啊。哎，嚯，再给金先生吓着啊！金庸很高兴，不着急，不着急，不着急啊！是是，一个个的来，一个个的来啊！啊，一个所有的同学们的作品，我都要品尝啊，都要品尝。嚯，金先生饭量不小，嗯，啊！讨厌。废话，一个品尝啊，都艺术品，什么艺术品？您这金仙来了，我们学校都很高兴啊。啊，大文豪来了，嗯，啊，等着吧。嗯，校长接待。嗯，请金仙讲话。哦，还说呢，说两句。啊，金仙过来了，嗯，各位列位，在齐位。哪这么三位？今天人来的很茂盛嘛。嗯，大约有五分之八了。什么账头啊？这是。金某今天来，心情很舒畅。嗯，我很欣慰。哦，我打算跟各位才子，嗯，咱们论一论文如何呀？哦，切磋一下，切磋一下。对，校长说好，好，来吧，来吧，哦，您看哪位的都行啊，嗯。来，校长说，那这你们看着办吧。啊，我们心里没底。那是，人家是金庸啊。对，咱们敢跟人家对文吗？嗯，金先生说不要紧张，没事啊。嗯，捡起一块砖头来，哎，蹲在地上写。哎，哎，咱等会儿，等会儿，起来，起来，起来。金先生这么大文豪蹲地写，没办法，黑板都做了字台了。嚯，写完了。嗯，金先生一扶着，看见了吧？啊啊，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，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。啊，幸亏是五言诗，要七言的大话非掰了不可。嗯，讨厌，讨厌。什么讨厌？有在地下写的吗？来吧，啊，各位才子，对这首诗吧。啊，咱们一听这个，那别闲着了。啊，这会儿正是露脸的时候，啊，是不是？啊，啊，大伙儿都写，整个操场上呲啦声不绝于耳。哎呀，啊，全摊上了。一会儿功夫，一套一套的，啊，都得了。是，来，金先生，您来尝尝这个，尝尝。嗯，金先生拿起来了。嗯，真吃。哎呀，这个墨都研阴了。嗯。您就说面稀了就行了啊，这个黄金搁少了，嗯，哎，对，应该摊俩鸡蛋的。嗯，破，怎么了？这谁搁这么些个朱砂呀？哎，拿金先生当四川人了啊？吃来吃去吃的我这篇文章啊，嗨，这甭提这文章了，又酥又脆啊，把金先生乐的好啊。啊，哦，这个大才子不可多得呀。是啊，实在好事啊。嗯嗯嗯，正说着呢，金先生身上手机响，哟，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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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捡的抢菜刀的，掏出手机看了看，哦，喂，嗯，喂，靠，小灵通这是，喂，嗯，喂，喂，哎，对，我是庸子啊，庸子，喂，怎么练的？信号不好，移动电话。嗯，喂，喂，嗯，喂，喂，喂，哎，哎，哎，行了，行了，喂，喂，哎，不像话，哎，好，这回听见了，好好，啊，嗯，再见，再见，再见，完了，挂电话 啊， 啊，刚才香港特别行政区的长官打了电话，嚯，啊，这个。说准备找一名了不起的人，嗯，到香港九龙去做超等总理。哟嚯，啊，郭德纲先生才华横溢，看上你了啊，风味独特，又酥又脆啊，不粘牙啊，哎呀，朱砂也合适，墨也合适 啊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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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让他去吧，您去。啊，我一听这我干不了啊，怎么了？校长说你能去，我说这干不了，干不了。这超等总理不小了，这官儿。这也不是官儿啊，怎么了？超等总理吗？挺好，超那铲子那儿等着，总也没人理啊。嗨。还是摊煎饼嘛。后来我对自己我重新的看了一遍。怎么了？我觉得我作为文学家来说再往上升一步是很难的了。您就甭拽了。因为虽然说我这个从文学的角度来说哈，我确实啊，但是咱说句实话，撂下撂下撂下，咱不瞒别人，啊，行了行了，回来挨脆。先生你撂下吧，撂下吧。啊，撂下吧，厕所在后边呢，你上完了再上。我紧着裤腰带。什么文学家您这？所以说我，啊，我个人来讲 啊， 我这你把那块递我算了，我们还用呢知道吗？啊，我个人来说我觉着啊，
人尺有所长，寸有所短，你知道吗？哎呵，这舌头，要根据自己的特点来。啊啊啊！哎，什么特点？我根据我家庭的状况，我要调整一下。这跟家庭有什么关系？我的家庭跟你不一样。是怎么？我有父亲。对，我也有。废话嘛，这不是？我那是亲的。我那不是厚的呀？是不是？啊，我们家里边按说啊，打小我爸爸就说，你就不应该呀、啊，学文学，知道吗？你应该跟我学武。学什么？学武。啊，练武。对呀、啊，我们家是武术的世家。嚯、哦！我父亲了不得。怎么？高来高去啊！十八般兵刃，样样精通。呵，刀枪剑戟斧钺钩叉，躺棍射棒，鞭锏锤抓拐子流星、带尖的，带刺的，带棱的，带刃的，带绒绳的，带锁链的，带倒水钩的，带峨眉刺的啊，全行啊！这好能耐呀、啊！尤其轻功盖世。是吗？就拿咱们这海河来说啊啊！我爸爸一撩这衣裳，打这儿走，腾腾腾腾腾，嗯，走到对岸，身上一个水珠都没有，有本事。冬天冻上了，嗨，那摔一跟头出溜也过去了，知道吗？有这个现象？什么现象？啊、那叫什么能耐呀、啊？就这个，这个，这个上面，我爸爸啪一跟头就上了，上去了。哎，就这个灯，噌、就上去了。禁得住他吗？没问题呀、啊。是啊，轻功盖世，那么高，最拿手就是配钥匙。对，嗯，最拿手配钥匙，配钥匙啊！无论什么锁，我爸爸看看，弄根面条就能捅开。好嘛，给他一包方便面，能出入任何一个小区。哎呀，飞贼吧，整个一个，知道吗？后来我爸爸说：“你练这个吧，啊，跟我学吧，做一个大武术家。”哎，行，别摆姿势了啊！啊，露馅了，这都也是万人敬仰的，知道吗？谁说的呀？知道吗？我说好吧，啊，正好我哥哥也闲着呢。你哥哥？我们哥俩都练武，全练。但是武术界有规矩，怎么？儿子要想学这个，啊，爸爸可不能教。为什么？得送到外边去。干嘛？哎，自己人下不去手管。哦，不好管，跟说相声一样。是吗？比如说啊，啊，我是说相声的。对。哎，你要想学相声。我不能教啊！你也甭教我，我也用不着，你知道吗？举个例子嘛，甭冲这份大辈儿。举个例子嘛，得送到外边找别的老师，拜师。外人能狠下心来哦，到处找吧，终于找到我的老恩师。谁呀、啊？了不起的世外高人呐、啊！谁？年轻的时候是个和尚，又僧人，江湖上尊称他维米。哦，维米。哎，维米高僧。好。老人家隐居在北京京西北悬平坡下坎儿，这个地名叫虎岭。您说虎岭啊？对，那个地方没出过什么世外高人呢。啊，那个地方我知道啊，竟是卖粽子的。哎，一到节都推车出来，江米丢，黄米丢，哎，那枣里边都带虫子，那全是那粽子。多讨厌这模样长得啊！这样的逮着之后都先崩后问，嗯，不至于，啊，不至于，那个地儿是有卖粽子，可不是家家卖呀、啊，反正多。我的老恩师是一个世外高人呢、啊，真的，武术大家呀，啊、哦，我父亲领着我们哥俩来，一进门一瞧老爷子跟院里边，啊啊，不怒自威，嚯、哦，跟这站着有架势，正捋叶子呢，哎，捋那个铁叶子是吧？苇叶子。马上就要包是吗？包像话吗？苇叶子干嘛呀？练武之人难免受伤，用苇叶子包扎伤口啊。拿这包伤。哎，你哪懂得这个去、哦、啊？我父亲说明来意，俩孩子给您了。哦，您教他们。是。老头很高兴。嗯。哦，好啊。嗯。世外高人都楼了。学吧，啊，学吧。嗯。干什么不吃饭？哎呀，行行出状元，是是是，早出去晚回来，嗯，勤近点，嗯，该换水换水，换水，该续煤续煤，知道吗？啊，不丢人啊，是，好好干。口风怎么听怎么像做买卖的，哎，这可不是，讨厌啊。但是有一点啊，这俩孩子要跟我学，咱们需要写下生死文约，哦，还有合同，有规矩，是吗？这张纸写完了，我爸爸得签字儿。哦，打这儿起，这俩孩子跟人这儿死走逃亡，各由天命。
哟，老师一打活不了了，出去扎河死了，活该，白死。那当然了 啊，这说买东西一出门拿车撞死了，活该呀。哎呦，我爸爸眼泪都快下来了。那可不是，可是为了孩子前途着想，不写不行 啊。对，好，老师我答应您，写吧，写了。老师吩咐一声，摆香堂。嚯！摆好了供桌，什么蜡签啊、香炉啊，都弄好了。后边挂上祖师爷的神像，还有祖师爷。我们有祖师爷，哪位啊？屈原。对了，人这行合理，没有屈原就没有粽子嘛。管得着吗你？怎么屈原呢？这管着吗？啊，屈原，摊上了纸啊。我说我来研墨，这我是行家。啊，对对。研得了墨，添饱了笔，老师拿着这笔哆嗦半天呢，不忍下手。笔举起来，人家孩子命在，笔要一落，这是两条人命啊。是啊，哆嗦二十分钟把笔撂下了。怎么？别写了。为什么？我不认识字儿。废话嘛，不认识字跟这比划半天干嘛呀？我爸爸很激动啊。啊，好好跟老师学。是，老师文武双全。哎，呵，还文武双全。以后就交给你了啊。啊，我走了。说着话站起身来，一溜火光直奔西南。哪来的火光啊？我把他大衣点着了。呵，什么儿子这是。我们哥俩留下来跟老师这儿练武术。练武术。练武是很枯燥的。对了，他要循序渐进，慢慢来，不能一上来就练大刀。怎么？哎，那不可以。哦，慢慢来。是是是，先练掌，掌法，再练拳。哦，哎，最后才练兵刃，练家伙。先练这个掌。怎么练？有一口水缸。缸里面都放上铁豆子，哟，哎，拿着手在里边插，铁砂掌，多疼啊！刚练受不了，刚练不能用这个，怎么？先用姜米，您这不是练呢，这个，啊、您这是摘米呢，知道吗？练功吗？什么练功啊？练掌，哦，练完掌再练拳，哦，拳，拳也是如此，怎么？一口水缸放上铁豆子。拿这拳去打，哦，多的把铁豆子打碎了，算练出来了。多大功夫？但是一上来用这可受不了。怎么？用红小豆。红小豆为了增加这个掌面的摩擦，啊，里边还要加上红糖。哎，您这揣豆馅儿呢，知道吗？碾碎了，差不多 啊。这都练完了，练兵刃。哦，练家伙了。齐眉棍，练棍。哎，院子里边有一棵树，哦，啊，枣树，拿起来，烫烫烫，打三竿子，是撂下，再抄起来，嗯，烫烫烫，再歇会儿，干嘛就打三竿子？多了不能打，为什么？祖师爷有教训，怎么说？有枣没枣打三竿子，嘿，那打枣去了。每天跟老师这儿练，老师教导我们，啊，好好练，哦，知道吗？流氓会武术，谁也挡不住，啊，什么词儿啊？好好练啊！啊，我说是，我就听您的话，啊，我就爱听您的教导。是，每当听到您这些教导，我就热血沸腾，恨不得找一个黑暗的恶势力与他同归于尽。啊，老师点点头，嗯，你无耻的样子颇有我年轻时候神韵。哎呀，嗨，还捧呢这个。实指望每天跟老师在一块儿多学点能耐。嗯，有一天发生一个小插曲。出什么事了？老师下山蹦迪去。哎。什么老师啊？这是碰见了自己的红颜知己。哦，从见到他的第一刻开始，老师知道自己注定要远离自己的江湖生涯。怎么？白衣如雪，来去如风的日子已经不再属于他了。嗯，老人家以80岁的高龄，毅然决然戴上假发还俗去了，跑了。他走了，我们很着急呀。是，因为马上就要到5月初5了。对，订货的都该来了嘛。武林中这些个聚会都到了。什么呀？我们应了人家很多的事情啊。是啊。我哥说那怎么办呢？那也得忙着吧。嗯，老师不在，咱们两个盯门户吧。是。这天跟院里正练功呢。嗯，啪啪啪，有人砸门，把门打开了，门口有一大高个。哦，手里拿着拜帖。啊，二位您好啊，我是前门外会友镖局的老掌柜的，让我来请您二位去一趟，商量点事儿。说这个你说让我去我就得去。啊，我这忙忙活活的了，俩人呢，说句良心话啊，根本啊，你就，哎呀哎呀，行了，忙不开，就你知道吗？就别包了就啊，你先把活撂了得了。我练功呢，练什么功？先跟人聊天吧。我哥说去吧，啊，去吧啊，别给脸不要脸啊。哎嗨，什么词儿这都是。
把锅端下来，把火弄灭了。嗯，俩人出来，哎，我说你太客气了啊，干嘛还预备车呀？来车了，哥哥来，咱俩人一块上，你坐那边，我坐这边，省得车翻了。对，独轮车呀，有车就不错呗。啊，一边坐一个，这叫独轮王八拱啊。就甭说这外号，推车来在了前门，老掌柜的出来了。嗯，三山五岳的英雄，两边一站，这个威风啊。哦，里边请。哦，迈步来的里边。迎面是一个二层楼，啊，这两边摆着刀枪架子，底下是黄土地。哦，一瞧这儿可都是练家子练武的。老头拿手一指二楼阳台，啊，两位楼上饮酒。哦，这叫抻练我。怎么这要是上楼梯咱们可丢人了。哦，他拿手一指，那意思你得拿一个跟头翻上去见功夫啊。他哪有我聪明 啊我冲我哥一怒嘴，嗯，干嘛？我哥哥一伸手由打怀里掏出东西来，啪一扔，啊，我拿手一指，有刺客。哦，老头带人呼啦超全去了，啊，一拉我哥哥走上楼梯。哎，这么上去了，这见什么能耐呀？站在二楼阳台上，老头回来了，啊，脸都青了，啊，这是谁扔的粽子？哎呀，啊，您也就带这个。我说你上来吧，上来吧。啊，老头一跟头上来了，嗯，往这一坐，呵，是大排宴宴。哦，山中走兽，云中雁，陆地牛羊，海底鲜，猴头燕窝，鲨鱼翅，熊掌，干贝，鹿尾尖。啊，甩开腮帮子，撩开扣槽牙，把里边套间打开了，小仓库钥匙拧开了，饭菜如长江流水似风卷残云似的，全到土箱子里边了。呵，啊，好嘛，过瘾来了。吃饱喝足了，一擦嘴，哎，我说老掌柜的，啊，告我辞了。哎，你别走，你别吃完就走。我告诉你，对了。吃饱了就走啊，找你们来是有事儿的。对，二位楼下过过号吧。过号来到阳台这儿，他这意思得往下翻。嗯，上都上不来，翻能翻得下去吗？是啊，我哥哥站在楼梯口都傻了。啊，我怎么办呢？这个瞧这下，我拿脚一蹬，我哥这后腰咕噜咕噜他下去了。啊，我赶紧追他。哎，别摔着，别摔着，别摔着，就这么跟下去了。来到楼下，嗯，老掌柜说，二位谁先练呢？嗯，我哥说我先来吧。来，一伸手把这大枪抄起来了，练枪要练一套六合枪。六合枪最不好练了。怎么？有赞为证。怎么说？一扎没存，二扎心，三扎没存，四扎心，五扎没存，六扎心，七扎没存，八扎心，全扎这地方啊。这最难背，你知道吗？什么难背啊？这一不留神就背对了，你知道吗？对，这挺不容易的啊。啊啊！练完之后往旁边一站，是，我说我来吧，您练。我说您见过耍刀的，您见过耍枪的，您没见过刀枪并举的，一块来。今天让您瞧一瞧。哦，一伸手打兵器架上摘下来一个大铁枪，枪八十来斤沉，一吊个枪尖冲下，枪转冲上，往地上一扎。嗯，我说老掌柜的，您给扶着点，我挑一口刀去。拿刀，老头攥着大铁枪，嗯，那边都是，那边都是，摘去吧。哎，我来到这儿，一伸手把刀摘下来，嗯，刚要抻，还没抻出来呢，西北前天来片云子，紧跟着咔嚓一声炸雷，啊，老头撒手扔枪，躺在地上这样。哎，好嘛，老头攥在避雷针上了，这是。嗯，我还纳闷呢，我说这高科技啊，这是啊。什么高科技，让雷给劈着了。我说赶紧扶起来，扶起来，扶起来。啊，我说刚才没攥好，您再来一回吧。啊，别来了，这就。我干脆这样吧。啊，这个我只练刀不练枪了吧。哎，练一个吧。是不是 啊一伸手我把这口刀抻出来了。嗯，暗焰翅腿崩黄，苍啷啷宝刀出鞘。哦，是龙吟虎啸啊。哦，今天我要练一个夜战八方藏刀式。好。哎，哎呦，等会哎呀，不好，您这什么架势？这是斩八方。哎，嚯，这不老跟脖子这儿转悠啊？不是您哪儿？嗨，夜战，你往下，哎呀，吓我这干嘛来？你别吓唬我啊！藏刀，藏刀式，那你就摆好了就完了。练得不错，练得不错。嗯，啊，老头很满意。啊，太好了，真不错的啊！是是，你们不光是武艺强啊，啊，脸也够厚的。对，嗯，主要是这个。来吧，嗯，今天来是请您二位把我一趟镖，保镖，咱们后院验一验镖。哦，看一看。来到后院，我一瞧，我乐了。嗯，这是暗镖。怎么叫暗镖啊？哎，暗镖是把要保的货物暗暗的藏起来。哦，明着看可不是什么金银财宝。那是。哎，你看有白菜。哦，白菜掰开了，这里边是金条。嚯，哦，哎，有倭瓜，打开了，里边是元宝，全藏这里。哎，茄子正开了，啊，金锭子，哎呀，瓜子儿都开了啊，金沫，哎，这费劲不费劲的这个，这掩人耳目，什么掩人耳目？这功夫钱多少？这得掩人耳目 啊
都准备齐了，我们哥俩带着人由打这可就出来了。哦，我们走清河、沙河、昌平县、南口、青龙桥、康庄子、怀来县、康庄子、沙城、保安、康庄子、下花园、康庄子、张家口，就住这儿了是吗？不往前走了。康庄子我熟，康庄子熟管什么呀？天也晚了啊，旁边有一个客店，大伙都饿了，推门就进来了。是，掌柜的出来了，几位，你们是打尖还是住店？您说，吃面。嗨，就把这句想起来了。哎，怎么这么瓷实这是啊？广告词啊。吃饱了喝足了，我哥我说咱们住这吧，我说别去 啊。虽然说道路崎岖，但有这朦胧夜色啊，咱们赶紧走，以免中途出了是非。是，大家往前走，走着走着，忽然间耳边像听得苍啷啷铜锣声响，原来是有了自了。哎，您就甭上这口了。有打对过，灯球火把亮子油松是照如薄昼啊。雁别翅排开，200多人正当中出了一黑大个，手里拿着一口大刀，可了不得。出了贼来了，是往这一站，拿手一指，嗨，此山是我开，此树是我栽，要打此处过，留下买路财，是这词儿。我一琢磨，这哪行啊？啊，这些个金瓜子儿，咱们受老掌柜的托付 啊，不能给人家丢了呀。是、啊、我一个人打不过你哥俩，要双战责任，俩人冲我哥一努嘴，你上后边，我上前边来。哎、对，仨人打在一起，嗯、刀来枪往，枪来刀去，猛然间咔嚓嚓一声，脑袋掉在地上，哗啦啦直流血，我这心疼哦。你心疼。疼什么呀？把我哥哥宰了。是啊。感谢朋友们啊，哎，对我们非常的支持。是，其实说句良心话啊，嗯，我们的水平还不够，有限。小学生。对了，离着我们前辈演员们差着很远很远。想当初中国相声界是人才济济，对，多少好角儿，多少高人呢、啊、嗯，跟人这些名家们比起来，嗯，我们微不足道，不敢比。当初最有名有一相声八德。怎么叫相声八德？八位名字带德字儿老前辈。哦，玉德龙。哦，这是这辈儿的大师兄。马德禄。对。焦德海。是是。刘德志。对。张德全。哎，郭德纲、刘德华啊，全聚德。这是什么全聚德？德和乐。没有、啊、摔跤的词儿都出来了。反正不少。我后边这几个是今年新款的。这还有新款的。德寿。寿字的是张寿臣。哎，对。李寿增。哎，尹寿山都有。活受罪啊，没有了。再往下是宝字的了。宝字的了。侯宝林、那是大师。孙宝才。对。常宝坤。哎，李宝库。嗯，刘老根、大辣椒、什么大辣椒啊，里头连药匣子都有啊。关外的这几位、哪有什么关外的啊？名家辈出啊，是有很多人才。但是现在很多先生都去世了。哦，像这个北京有一位相声前辈，嗯，郭全宝先生。对，时间不长。嗯，去世了。嗯，多可惜呀、是一肚子能耐。对，没留下呀。嗯，去世之前我去看过他。哦，您瞧瞧了啊。老头说了，没事儿。哦，生老病死在所难免。是，我是不行了。哦，你们好好干吧，鼓励我。我估计我也活不了多长时间了。嗯，转告于谦儿，说我让他上头里等我去。啊，我上头了去？哎，结果他也没去。那是不能去，不听老先生话。这没法听。你没去就对了。啊，留下来好好说相声。哎，好好的给大伙儿演出。哎，对，这个人难得呀。难得。说实在的，现如今您有这个造诣啊，是通过您努力得来的。那不努力也不行啊。小的时候于老师不行。是，打小我们一块儿吗？发小，曲艺团学相声。对，我们都去考试去了。哦，老师看我们都高兴。是，叫什么呀？啊，郭德纲。呵，精神啊。来来，快来快来，宝贝儿，来坐这儿来，坐这儿来。哎，上人见喜。来来 吃糖。高兴还给糖吃啊。哦啊，后边他进来了。进来进来。嗯，嚯。嗯，叫什么呀？嗯，于谦。哦，扭过脸去，扭过脸去，扭过脸去。对，冲着墙，冲墙。哎，好，转过去啊。嗯，嗨、嗯，
不至于见我那么恶心。这膈应看着。有那么膈应吗？知道吗？啊，老师也是走走，别来了，别来了，啊、你学不了相声，走吧。轰走了。他父亲真好。当然了。老师，您给我们孩子一机会吧。啊，给一。求您给一机会。是。啊，听着。嗯、啊。一加一得几？小题。十四。啊。走出去。是不？老师、啊，您再给我们孩子一机会。还求情呢。一加一得几？嗯。七百，走，出去。老师，您再给一机会，再给一机会。还求。一加一得几？还是这题呀、啊？一万四。呸！啊，滚出去！老师，您再给一机会，给一机会。还给机会？一加一得几？啊，二。哎，老师，您再给一机会，给一机会。还给机会？我们爷俩谁傻呀？这是。是吧？没有这样真事儿。什么真事儿、啊、真事儿，他爸爸真疼他。那能不疼、啊、买测谎的机器搁这儿干嘛呀？就为了让他说实话。哦，他考试他净那个，我们考试门门一百分。嗯，郭德纲打小一百分，一百分全是分。他这个啊，三十五不及格，二十六嚯，十四啊，负七。负七，我上一学期还赔七分，知道吗？啊，他也着急，你分不好，买笔，大粗笔、啊、都改了，改一百分。哦，改。啊，他爸爸后来有所察觉。是啊。弄一测谎的机器搁这儿、啊，一说瞎话，嘟嘟嘟嘟嘟嘟嘟，他响，他响。嗯、啊。这儿拿卷子回来，过来，考多少分？啊，一百。嘟嘟嘟嘟嘟嘟嘟。骗人。说实话。嗯。七十。得。嘟嘟嘟嘟嘟嘟。还不对。说实话。二十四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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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还瞎话、啊、把他爸爸气的那是生气，枉费我一片苦心呢。嗯，你怎么这么不学好呢？啊，爸爸小时候门门功课一百分。嗯，砰，炸了、嗯、好嘛，我们爷俩一句实话都没有，反正全是瞎话。真事儿。什么真事儿？到您这儿全是真事儿。真事儿。他们老爷子说良心的话，我其实很佩服的。是吗？真是很佩服。啊，他按说按照老爷子的想法，嗯、啊，于谦就不该说相声。怎么？应该子承父业。哦，跟他爸爸一块儿干别的去。干什么？他们老爷子是这个大夫。哦，医生。哎，很了不起。哦，北京城一扫听都知道，有名的，老西医。嗯、对啊，老西医，这老了管什么用啊？这个，我听都夸嘛。老西医，老西没老中医呢，老中医啊，妙手回春，知道吗？是我哪懂？咱小那会儿不懂得这个是吧、啊？不过那是打小我总上他们家去，那串门嘛，跟老头聊天，咱长知识啊。是，左小孩人家了不得，是家里那线装的书，哎呦，繁体字，各这么看的，这么翻的，啊，竖排版的书，咱哪看得懂啊？对对，妞老爷子一面墙的书柜啊，啊，各种版本的《金瓶梅》都有，是吧？嗨。等会儿吧，怎么全是这书啊？我也不懂，反正净看有这个啊。那那么大岁数了，看点别的。我不懂了，咱跟老爷子请教啊。你看这怎么回事？我不知道。是啊，老头跟你讲，这个没事儿、哦，因为这个当时西门大官人来说吧，他这个还是《金瓶梅》啊。啊，你也是，你问点别的不好吗？我就说这字儿吧，说有不认识字儿，繁体字儿。哦，繁体字儿，咱不认识了。那是老爷子，这个您看看老字儿。老头拿老花镜、啊、看。哦，这个字儿啊，这念庆，念庆，西门庆啊！我说咱别提这个了，成不成？老往那上领，你这不是我领、啊，您老说呀，这个、我跟老头之间，我们是忘年交哦，忘记年龄了。对，老爷子真好啊，疼他，拿我说的当亲生骨肉是一样的。对，没事上家去玩去啊，到他们家我推门就进，跟自家一样，推门就进。是你上别人家还问在家了吗？啊，我来玩会儿。这他们这没有。是。推门就进，跟自个儿家一样熟了。老于家他们是哥仨，对啊，这是二爷，上面一哥哥，底一兄弟。对，这哥仨是踩着肩膀下来的。我在中间啊，岁数差不多。是，大爷今年是三十九。对，嗯，他们差不多，他三十七，踩肩膀，踩着肩膀嘛。嗯，老三十四，这连胯骨都踩不上了，这个还踩肩膀呢，这个大小差不多吗？差远了，三十五，三十五，三十五，差两岁。哎。他是今年在外边演出，
跑，老三在外边做买卖，哎，一天到晚的这儿也去那儿也去的，不在家。兔子是怎么着？不在家，大爷跟家里边，嗯，哎，真好，孝顺。说良心话，全靠他了。嗯，伺候老头对，无微不至，是无微不至。嗯，我有些日子我没去了，后来有回打着门口进去一看，呀，怎么了？我心里都不是滋味。什么事儿？老爷子病了。哟，躺那儿躺着啊，那脸呢，翠绿翠绿的。绿了，大哥坐在边上，那脸呢，惨绿惨绿的。这爷俩谁先死啊？这是？你老盼着这个？你老盼着这个吗？不是我盼着，怎么这都这色儿？我也纳闷，我说怎么了？啊，哎，哥，我，哎呦，德刚来了。啊，老头可能够呛。哟，这些日子不好。啊，半个月了，一直是这样，都没在家，二的三的都出去了。跑，就我弄的。嗯，不是你那脸色怎么还不是你爸爸了啊？啊？真死的是怎么着？他照的是怎么着是啊？没听说过。我三天没吃饭了。你看，我你这是胡闹！你给我打一电话啊！你拿我当外人呢？就是。你快吃饭去，弄点饭。你这哪行？你这哪盯得住啊？百日床前无孝子啊！对，快去快去快去！是我看着我看着看着，你也得吃饭。大爷站起来直晃悠，饿的。说良心话，咱看不了这个。嗯，晃晃悠悠出去了。你看，我坐着看着你爸爸，我心里不是滋味。你看。老爷子，嗯，你也有今天啊！哎，我哎，就别跺脚了。有你这么说话的吗？我说原，什么叫也有今天？原来你这个爸爸，说实在的啊，哪个爸爸呀？多壮啊，身体好啊！哎，大高个儿，是四方大脸，嗯啊，壮，一脸的护心毛，哎呦啊，没听错过。是吧？护心毛长脸上啊，都显得凶啊，你知道吗？显凶管撩开跟人说话的，嘿呀，啊，改西施了是怎么着？不许美化的你，我这是美化，这会儿躺在这完了，脸都这样了，脱相，我心里我能是滋味吗？瘦了。哎，老爷子，啊，看看，啊，认识我吗？怎么着？德刚啊，还认识？呵。不含糊，他认识你，他认识我，是没事，老头啊，别往心里去啊，哎，硬啷啷的，踏踏实实的，能活一百多啊。您劝劝我，倒口水喝吧。喝水？哟，我抽着，您起来坐会儿啊。不行，我干点什么呀？嗯，您要什么呀？我给拿点什么？是，我要小姐啊。你早就该死，你知道吗？嗯，一点都不多啊！啊，这个怎么了？这是，嗯，我要接小手。哼，这岁数这功夫，你弄的什么文言呢？这好好说，我听得懂啊。是，你说白话不就完了吗？我扶您起来吧，起来吧。嗯，尿完了。嗨，完了。好，那我一鞋，嗯，那看着点啊，言语事真是的哈，没事，老爷子啊，踏踏实实的，嗯，哎呦，正说到这，老头这白眼儿，哟，往上直翻，哎，坏了，怎么回事？这要倒气儿，这就过去了，我赶紧得看看有没有鼻息呀，啊，出不出？我探探有没有鼻息呀？怎么探？嗯，哎，死了。对呀，没死也让你处死了。这个有这么探鼻息的吗？你不能怪我，我也没学过兽医。没学过您就敢下手啊？这个呼，整个都完了，整个都死了。那不是一点没糟践 啊全死了。这些个苍蝇哦，哪儿那么快呀？我赶紧奔厨房啊，一进厨房这门扒着门框一看啊，我眼泪都快下来了。又瞧见什么了？我看见大爷，我感动了。你有这样的哥哥，说实在的，你露脸去吧。干什么呢？啊，说句良心话啊，啊，伺候老头一天两天行，这是多少年了？是，就为了老头把自己都喝出去了，熬坏了，好几天不吃饭，谁试试啊？就这会儿，说实在，你让他吃，你说给他炖锅肉啊，弄俩肘子，他吃下去吗？根本就不行，心火都跟这儿呢，膨着呢。煮点面条，看着可怜。对，煮点面吧，煮的有宽条的啊，有细条的，是，有龙须面。有担的面，有抻的，有手擀的，知道吗？有刀切的，七八样面条，打的卤子，炸的花椒油，
蟹的芝麻酱，炸的酱，肉丁的，肉片的，肉末的，肉馅的。我哥哥缺心眼儿是怎么着？那儿都死人了。40多样菜码。嚯、哦！这会儿正包蒜呢。哎呀呵，还吃蒜呢，还有心呢啊！我，呵。你真行，我告诉你、啊、别弄了，就是你爸爸完了，死了啊，你爸爸死了，是，哎呦，这才哭出来，就这一会儿的功夫。行了，别盛了啊，我那蒜呢，就别吃蒜了，还要蒜呢，我就不买红粉皮去了，我就啊，吃吧，吃的还挺全，吃了三碗面，嚯，喝两碗汤，啊，吃饱了，嗯，哎，你刚才说什么来着？好嘛，满没往心里去啊，你爸爸死了，哎，再告诉他一遍，去看看吧，啊，这会儿来六个耗子，宝宝皮就拉出去了，啊，啊，领着他奔这屋来，带他去。趴在那儿是哇哇的哭啊！三爷早晨起来给三爷打电话了。哦，他跟保定那边谈买卖呢，做生意啊，请客户洗澡呢。哟，跟洗浴中心的池子里正泡着呢。嗨，手机响，抓过来一听，说老头要不好，啪一扔，顺池子蹭就上来，顺着京石高速唰回来了。三兄弟裸奔着就回来了是吗？光着呢，他穿着拖鞋呢。那管什么呀？这要是来个眼镜来口罩算三点式、啊、没听说过啊，该挡的地方一点没挡上啊，这个有这三点吗？跑回来了啊，哥俩趴在这儿是放声痛哭，哎，哭吧，到这会儿他们可都乱了啊，是这个事儿得有人来了，对了，我得帮这忙，您来，起来起来起来，别着急 啊，哭是不管用了、啊、现如今咱得说这棚白事儿怎么办，先得办事儿，大爷说了这样啊，老头死了我心疼、哦、被家里钱我都给他花了，全花，我姐心疼，办事用，三兄弟说你这话我能理解、啊、这也不是个办法、哦、这完事咱们怎么办呢？还得过，咱还得过呢，这玩意儿、嗯、是不是哥俩越说越呛吧，越说越呛吧，哟，我这可坏了、啊、此丧在地不可打闹啊，对啊，又何况古语说得好 啊，狗咬狗一嘴毛啊，对啊，俩狗是怎么着？不是，二狗相争比过一伤，不还是狗吗？不是，别打架别打架，大爷大爷、啊，你卧在这边啊，对，老三你趴那椅子那儿去，对，什么呀，趴的椅子啊，还是狗打架，你累了你趴椅子那儿歇会儿啊，累了坐着好不好，赶紧把家里存的这些大五福的白布全拿出来，干嘛？做成孝袍子孝帽子、啊、给各界亲友送信，要大办白事，穿孝，要说起来啊，你们老爷子这辈子不容易，当然为家为业昼夜操劳，以致年老气衰，心脏之症痛觉愈烈、嗯、虽经北京著名医师萧龙友、孔伯华、汪逢春、施金墨以及西医方世山、嗯、各大名医临床会诊，怎奈你父亲的心脏终于停止跳动，他老人家乘风而去，驾鹤西归，够奔西天极乐世界而玩去了，嘿嘿，好，我爸爸死的还真够热闹的，宝丧符文传出，各界亲友纷纷前来吊唁，送来花圈帐子挽联不计其数，这边写只会飞化白虎铁，这边写血泪染成杜鹃红，大伙儿都写，我不能闲着，裁张白纸写五个大字贴在正当中，哪五个字？孝贫不孝娼、哎、没听说过，有写这五个字的吗？隶书，咱们这是 那什么书也不管用啊，我这我不会写，瞎写，撕了吧撕了吧，就甭贴这个，大门的左边地上挑钱纸，门口还有这么一张白色的纸，那四个字我写的，怎么写的？苍天有眼啊，早就该死是吗？怎么呢？没有写这个的啊，写什么？树报不周，这对不起啊，我眼神也不济，其实打你们家那儿过，我看你们家见天贴着的也没注意过，你们家才天天死人呢啊，消息传出来，街坊邻居哭成一片了，是这么好的人呢，哎呀，死晚了啊，早就该死啊，大办白事，办吧，准备啊，给老头换衣裳，是先把身上这身都褪下来，哦，呼，这些日子又出汗又跟创肉了，一闻这嘎着窝都孜然味儿的了，什么味儿？老头退干净了、啊、做大柴锅干嘛？大柴锅架上柴火、哦、放水，嘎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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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嗯，洗擦，这谁干？我呀，这谁来？我来。哦，我脱一光膀子。哦，我来大皮兜子，大胶皮鞋啊。水开了吗？啊，到屠宰场了是怎么着？这干个劲儿劲儿的吗？那有穿皮叉的吗？这个
刷擦，拿开水往上泼，啊，拿铁爆花擦。哎呀，这这是。这不用这东西，拿砂纸打嘛，嗯，什么呀，干干净净的，换上整部的金刚经、陀罗经被、漂白布、高腿水袜子，哦，都弄好了，往上一弄，嗯，把棺材就弄出来了。棺材多少年的存性，是老棺材了。对，就说实在，这棺材啊，哎，现如今咱见不着，这它秀气，你知道吗？这是棺材呀，这个这嘿啊，这是蛐蛐过笼，知道吗？嗯，这不叫棺材，我比划不过来啊。谁让你比划？当年的老存性，哎，对，老的。北京前门外打磨厂万义祥木厂的货，这个材料叫金丝楠，好东西。棺材来了，上三道大漆，挂金边，头顶福赐脚彩莲花。嗯，棺材头里边用白油漆写着宋体的匾字，是写着你爸爸的名字。哎，上写亲封，嗯，这俩字是红的，底下白字是名字，是登侍郎、嗯、于太公、哎、会进郭。对，我爸爸叫于进郭呀。什么名字？这是你爸爸叫于德什么？这什么呀？没你甭管、啊、没有了，写个名字就完了，甭管叫什么吧，就于、啊、于少谦啊，写上嗯，于少谦，大户人家吗？大户人家这字儿没有倒着排的呀，这个我哪懂这个呀？哈哈啊，这都来了，赶紧得入殓，入殓，入殓就是死人装棺材呀。对了。呵，吹管子的，啊，打那个九音锣的，是八面大铜锣，震天震地，哎，没见过这么大的锣，那么大，哎。我告诉你，哎，哎呦呵，哎呦哎呦呵，哎呀，那么大个儿啊！嗨、哎，怎么大？这是锣吗？这个？当当，好嘛，跟卖糖的似的。没听说过。这是那锣旗儿。锣旗儿怎么大？锣很大。对，咣七咣七咣七咣，这声敲的人心都碎了。是，阴阳声一报，吉时已到。哎，掐尸的入殓的全过来了。哦，请大爷。是，这叫长子抱头。对，你哥过来，赶紧来抱。嗯，小孩擦擦手就别擦了，嗯、往出捏臭的姐的是怎么着？咱不懂这个，不懂怎么这么抱？怎么抱上？哎，抱着脑袋。对呀、啊，师傅受累，给吹一点啊。吹。滴答滴答哩答滴滴答答答啦答，你妈嫁人了。你妈嫁人了，这有吹出字儿来的吗？这个，我哪懂这个去？不懂你吹啊？我不懂这个。哎，到念经的时候，我认为是最精彩的了。怎么了？或请来了和尚，是高搭法台、哦，正当中有一位头戴皮楼冠，身披袈裟，嗯，这是大帽。对，两旁边有小和尚。啊，哎呦，念这个叫咽口施食，开十六本经，一边念一边撒米扔小馒头，好听，热闹吗？好。哎，这么着，嗯，您给学学这和尚念经怎么样？学念经这个啊、哎，这好听啊，这好听，好这个。我会不了太多啊，您来来，咱唱到哪儿算哪儿啊。行，来念念这经啊。嗯，道长成就镇济疆场，斋主虔诚上香设拜，坛下海中江声号，苦海滔滔孽自招，迷人不醒半分好，世人不把弥陀念，枉在世上走一遭。八月中秋雁南飞，一声吼叫一声悲，大雁道友回来日，死去亡魂哎不回归。头一天来到鬼呀嘛鬼门关，鬼呀嘛鬼门关，死去的这个亡魂哪、啊、两眼就泪不干。我佛耶如来耶妈咪妈咪妈咪哄哎哎哎哎。第二天来到恶呀嘛恶狗村哪、啊、恶呀嘛恶狗村哪、啊、许多的这个恶狗啊真是吓死人哪、啊、我佛耶如来耶妈咪妈咪哄哎呦。第三天来到王爷嘛望天涯，天涯还爱叫小妹妹是仙郎是真郎啊，咱们俩人一条线。别唱了，什么乱七八糟的，回来吧。谁喊的？喊什么了？行了行了行了。
没人砍啊，这么些警察都拦不住你们。嗨，你给我出来。没有没有，行行行，甭找了，躲气球后头了。气球后头能藏人吗？谁呀、啊、没有，我打你呢，知道吗？念完经打和尚。这话搁在这儿用了啊？没有的。 我没告诉你我会不了多少吗？哦，差不多就完了。好，我拦晚了。这每七天念一回啊。僧道坛尼轮班来北京居士林的居士给你父亲转咒，多大排场，一般人请得来吗？对，居士林的都来了，是功德林的也来了，启士林的也来了，哎，稻香村的，你等会儿，大福来的，行行行，狗不理。哎呦，回去怎么了，来那么些厨子干嘛呀？这开个庙会庆祝一下吗？嗨，这用庆祝吗？这个一直等到出殡的这天啊，早晨起来一瞧，呼，大晴天，黑得跟锅底似的。哎呦呵，阴天呐，咕噜咕噜咕噜噜打雷呀，咔，大炸雷呀。是啊，你大哥一看这天不好，打雷，赶紧出去抱着树去了。嗯、都躲开点儿啊，打雷了。是是，别劈着你们呐。哎，对，就劈他一人啊。有报数的吗？这时候这个未必批得上。那也不行啊，一会儿的功夫晴空万里，红日喷薄，哦，晴了。院子里边立三根白沙高，嗯，搭起几大棚，过街牌楼，中国二楼蓝白纸花扎的彩牌楼上写三个大字，当大事。对，孟子曰，为宋死以当大事。是，早晨九点钟出堂发引，先放三声铁炮、嗯、请来文官点主武将进门、嗯、先由杠夫二十四名将金官请出门外，上小杠四十八人杠，杠夫满都是红缨帽绿夹衣，剃头洗澡穿靴子，一个个是满穿套裤。八十、哦、人杠换三班，二百四十人摆开一字长蛇五里阵、嗯、浩浩荡荡威风凛凛，在前面有三丈六的明镜幡，紧跟着就是指人指马，有开路鬼打路鬼，英雄斗志破豪图，方必方向哼和二将，秦琼敬德身受玉立四大门神，杨居爱左不逃，不依书起名为四贤。指人过去了，同音发鼓，子弟文唱起一个大座带家庙，松豪松露松亭的松坎松三松轿的花瓣花枣花轿的樱花月舞朝天灯，鹦鹉鹦帆鹦照鹦素净回避牌，歪板黄罗伞一堂，上绣金福字，飞龙旗飞凤旗飞虎旗飞镖旗飞鱼旗飞鳌旗，四对香块八对香色，尼姑二十名，道姑二十名，潭柘寺的和尚四十名，云空大喇嘛四十名，童子学柳一百五十名，小男二班队，花球二班队，晚莲二班队，在前面就影亭一座，摆着你爸爸的相片。哎，猴啊，这是相片，这是北京最有名的一撮毛，给你爸爸撒纸钱、啊、一把纸钱结结高，刷三层开花满天飘，叮叮叮，这是关照过来了、哦、两个大相尺倒退着走、啊、这不叮叮叮，对对，当的啷当啷地灯啊，当当里边隆地咚，大秧歌啊，这是多有气势，这个那没有这时候扭的。送殡亲友两千多位、啊、一个个胸前佩戴着白纸花，俩人搀着你哥哥，俩人架着你兄弟、嗯、这哥俩头戴麻冠，身穿重孝，是泪如涌泉。早晨九点钟出堂发引、嗯、由南城奔北城，由北城奔东城，转遍了北京四九城，到晚上七点半、嗯、才把这棺材抬回了家。哎，怎么又抬回来了？没找着坟地、哎、去你的吧。毛病啊、哎，我嘴有毛病，没有没有你这么高的智商。哎呀，没有没有，我看见你我痛快了。是啊，很难呢、啊、哦，我请爷子我出不来，我怎么还出不来呀、啊、我这是跑出来的。打哪儿跑出来的？我打家里头跑出来的。打家里头？我惹祸了，你们出去可别说呀。啊，我惹了祸了，我跑出来了。你不让人说您都嚷出去了，可是你们千万可别出去穿去啊！啊，这都知道了。我惹了祸了。惹什么祸了？这个话说来话长了。怎么回事？咱们那个村儿啊，有一个特别高的行政长官。谁呀？村长。对，嗨，那不叫行政长官。这个人了不得。怎么？脾气大呀。哦，有脾气。全村的省啥大权，他一个人执掌。他权大，一天到晚拧着眉瞪着眼呢。哦，那个脾气实在是太大了。是。我给你举个例子吧。您说。他。家里那个小孩蹲在地上拉屎，对，拉完屎了，村长喊狗来吃了，哦，喊三声狗不来，自个儿趴那就吃了，啊，什么脾气呀、啊、这是？奶奶娘呀，那就那么急，脾气太大了，哦，啊，咱们都怕他，哦，他这个人有毛病，有什么毛病？他穿那个衬衣那个扣一直是系着的，哦，那是他从来没看他解开过，那是是。那天晚上村子里边开会，哦，村长、副村长。
村支书、哦、妇女主任、哦、晚上他们坐在一块儿、嗯、他们上开会打牌啊，打牌呀、啊！我在旁边伺候牌局，那您就伺候着吧。一会儿功夫瞧出来，村长这汗呢哗哗的，天热。我说我今天解开吧，本儿把扣解开，妈的娘呀！怎么了？我惹了祸了。解一扣惹什么祸呀？他脖子上有块癣，这长块癣呐！我说他不敢解开扣呢，怕人看见，怕人知道。哦，我泄露了他这个机密了，这也不叫祸。他要杀我灭口怎么办呢？不至于。好在我有方法啊！我们家想当初有一种特异的功能，什么呀？有块膏药哦，贴上之后，嗯，能把这个癣搬家。哦，贴上就好了。你打这儿粘起来呀，嗯，啪，嗯，贴心口这儿了，贴这儿，这里就没有了。哦，这个癣就挪到这儿来了。哦，还能挪地方？你看我这给你挪了吧？哦，啪，贴上粘下来，嗯。搁在胳膊上吧，哦，放胳膊上也可以。脖子上没有了，对，多好，胳膊上出来了。哦，呀，村长美得跟什么似的，那高兴啊，乐得鼻涕泡都出来了啊！什么德行啊，这是。过了些日子，天热，嗯，他得穿那个半袖的，哟，那又露出来了，怎么办呢？啊，我啪一下子给粘在腿上了，哎，这回穿裤子挡了，看不见了。哎，过些日子该穿裤衩了，又热了，又露出来了。嗯，我给他解下来。我给你贴在屁股蛋子上边哦，这下看不见了，这下没问题了吧？行了，我又惹了祸了。怎么还惹祸呀？咱们村子里有一个妇女主任，哦，是个女的，嗯，多新鲜呢。有一天晚上，妇女主任，嗯，到咱们村嗯，那个王光棍那里去，干嘛去？两个人互相摸了一下，什么？啊、对方的情况？对啊。你不要想的这么歪，你知道吗？我想的歪呀，您说明白了吗？半夜一点了。妇女主任出来回家啊，走到村子口，噌蹦出一流氓来，哟，嘴里还说呢啊，此山是我开，此树是我栽，嚯、哦，要想从此给我吞下裤子来啊，要裤子。妇女主任那是一个很正直的人呢，就是啊，两个人就撕巴起来了，打起来了吧？在那个漆黑的晚上啊，妇女主任遇见了流氓，对，经过激烈的反抗，是流氓被扒个精光，哎啊，把流氓给扒了。流氓一丝不挂转身就跑啊，哦，妇女主任不干呢，是啊，他是个很正直的人呢，对，你敢耍流氓，嗯，我饶不了你。哎呀哎呀，行了，没有啊，没有，他要报复那个流氓。嗨，有这么报复的吗？把流氓吓的。是啊，转身都跑了。哎，好嘛，也没看见脸啊，没看见脸，哦，就看见屁股上有块癣、哎、啊，有选呢，这个事儿就传开了哈。是啊，全村人都说是村长干的啊。就他长这个吗？你这事闹的啊！妇女主任那个老爷们不干呢。那是不干，把村长叫到家里去了。哦，也不打你，也不骂你，怎么办？有这么一盘子炒黄豆，你把它吃了吧？干嘛？村长拿起来呱着呱就全吃了。哦，啊，他又弄过一大碗凉水了，你喝了它吧。喝水，咕咚咕咚全喝了。哦，就这一肚子炒黄豆就凉水呀、啊。啊。把村长的命就要了，怎么了？头里走吧，身后边叮当叮当，哎，响声不绝于耳啊！是啊，好多人都纳闷了。嗯，村长那是怎么的了？啊，村长说了，哎，人一上了年纪就爱放屁。是啊，过去一天一个的放麻烦。嗯，现在一个屁顶过去五个屁，嗯、高钙屁、水果味，一个屁上五楼不费劲儿。什么乱七八糟的这是？这是说屁的吗？这个啊，嗯、啊，我惹了祸了。您怎么又惹祸？我要是不给他转移那块癣，我能惹祸吗？我哦，这赖您。回家跟我那个媳妇一说，我说怎么办呢？啊，呵，我媳妇啊，他这头说我呀，说你，啊、你这个，你那个，你那个，你这个，哎呀，烦的我脑浆子都疼啊。是乱。你是没见过我那个媳妇没见过。那个嘴不闲着，老说。呵，长着嘴，呲着个牙，嘡嘡嘡嘡，光是他说呀。哼，夏天时候就烦的我没辙了。嗯，我说你出去玩些日子去吧。让他出去。我给他钱。我让他你上海边去玩去吧，旅游去。好，回来去，我一瞧啊，啊，牙都晒黑了。嚯，一直没闲着就说呢吧？海边一直张着嘴来着。是是啊，说的我脑浆子都疼了。哎呀，脑袋疼。我说你快出主意，我怎么办呢？哎，讲辙。你躲些日子吧。你也走。你上北京吧。哦，你上北京吧啊。北京。我有亲戚在北京。谁呀？我有我哥哥。你哥哥在北京，当初咱们家是老北京啊、嗯。我爷爷在北京市公安局，是压着，哎，压着啊，不是在那儿工作，不是压着吗？是吧？哦，他给警察们提供工作。哎，对了，都看他去了。我哥哥还在北京，哦，我在村子里头。我说我去吧，
找他去，带着钱拿着东西奔北京了。嗯，到北京一瞧，我那个地址找不着了。嗨，这不是白来了吗？怎么办呢？啊，我上哪里找着去呢？啊，是啊，我着急呀、啊。哦，我一琢磨，得了，既来之则安之吧。哎，先踏实，先待两天慢慢找吧。对，走到北京街头上一看，我那娘呀！了，这个大楼怎么那么高呢？摩天大厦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数层啊！我正数着呢，啊，打那边来个小子，哦，蹬个自行车，是一脚趾在地上、嗯，哎，干什么呢？嗯，数楼呢？啊，数楼。北京有规定，什么规定？不许数楼。哪有这规定？数楼罚款。哦，哎呀，这个北京人太欺负人了啊！嗯，数楼还罚款？是，怎么罚法啊？啊，一层楼罚10块钱。哦、你数多少了？啊，我数了8层了。得，发80，80，掏了80块钱给他。啊，这个小子掖在兜里边，蹬着车人都跑了。那还不跑？就这个缺心眼的玩意儿啊！人家还缺心眼儿、啊，他是个笨蛋啊！怎么笨了？我都数到20多层了。哎，这嗨，哎呀，也没见过您这么笨的。我告诉你，我省了钱了，我就啊，还省钱了。他揣钱的时候、嗯、他口袋里掉出一张票来。什么东西？我捡起来一瞧，呀，什么什么文化宫活动中心。哦，这个东西不错呀。是是，上面写着字呢，叫通票。哦，通票啊，通票。对，我上那通通去吧。啊、哎、通通去。通票吗？通票，什么干什么都成。按这地址我找到呢。哦，嚯，这个大楼不错呀。啊，里面有吃的，有玩的，有剧场。是，我也没事干。对，我进去看看去吧。玩一玩。买不进来了。嗯，一层是个游泳馆。哦，可以游泳。跟这个大屋似的。那么大，都是水呀。好啊，教练过来了，下水。是。哦，游泳。哦，让您练。我说我这么深，我不敢。哦、我教给你啊。那没事了。完了，下去吧。啊，我下去，他教着我。是一个小时。哦，是好玩。这真的是啊，一个小时我上来了。啊，行了。啊，我说教练，咱们今天就到这儿了。哦，累了，实在喝不了了。哎、啊，喝水去了。实在是灌不下去了。哈哈，灌呢这是。我上二楼。哦，二楼一瞧啊，有个小剧场。哦，剧场推门进去了，嗯，里边正演节目呢。那您看节目，我可爱看这个玩意儿呢。那是好，我坐好了、啊、在台上出来个主持人，对，是个女的，对啊，拿着个话筒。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好，欢迎您收看我们今天为您准备的文艺晚饭啊、嗯、吃饭呢。这个大家都知道黄河吧？黄河，黄河被称作母亲河。对，我们要像爱护母亲那样爱护黄河。不错，下面请欣赏，嗯，长江之歌。嗯，没黄河什么事？想了想，你说了半天，跟这没关系呢啊！就是你自个儿都闹不清楚。嗯，我站起来我就出去了。这甭看了，我上三楼。三楼是？三楼是那个演马戏的地方。哦，还有那个杂技。对，扔那个球，好玩。扔那个大叉子，一会儿功夫出来个大老虎。那是驯兽啊！哎呦，出来个大姐，这个漂亮啊，穿的挺少的，是跟那个大老虎玩。对，一会儿这个女的还弄块糖，哦，搁在嘴里边啊、嗯，大老虎一张嘴，嘣儿。把糖给叼走了，老虎！哦，这观众还鼓掌呢，是好看呢。这叫什么玩意儿？这是怎么了？这个就卖钱了，我也行啊，这个您也行，我也行啊。那您来呀，来一回就来一回。对，把那老虎牵走。哎，啊啊，跟那女的我也行，知道吗？我先说的，我先来。这什么？你先来？谁跟你排队了？你排到我后头呢、啊？没有，没什么意思啊。啊，我出来了。哦，四楼是饭馆。那吃饭的地方写着韩国料理，好，门口大白菜、嗯、辣白菜是酸辣白菜，嗯，50多块钱一盘，那个贵。我心说我不能进去，怎么韩国料理这么贵，我非得让韩国人把我料理都不可呀、啊哎、不是那么讲，也没什么意思呀，甭吃了，出来吧。走到大街上，又打对过瞧见我哥哥了，哎呦，碰上了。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功夫，还得巧劲儿。我哥哥推着个小自行车就过来了，骑车来的呀、哎啊、哥、啊、我在这儿呢、哦、过来过来，叫你。我哥赶紧推着车就过来了。嗯，兄弟你怎么来了、哦、我说我找你来了、哦、你怎么有车不骑呀、啊、你对呀、啊、你怎么推着？是别骑了啊，今天啊我这出来就遇见大顶风了、哦、我这个车轱辘小，20的，20的，我腿又短，我玩命的往前倒啊，骑呀、啊、前面有一人骑车在我头里边，哦，骑着骑着他把身子牵起来了，干嘛呀？顺着身体的中后偏下部啊，等呵，这个大顶风啊全给了我了。是啊，你想我这轱辘小啊，蹬车费劲呢。啊，我还张嘴喘大气。哎呀，这
他一点没糟践，合着恨死我了啊！恨死我了！是，我要报复他。这怎么报复？我玩了命的等啊，追他，我等塔头里去啊！我也一欠事儿，我一使劲，噔，放一屁，我老哭了。嗨，您这是报复吗？这个，这不是找事儿吗？我开始我骑着大梁啊，我后来实在坐不住了，哎呀，我这推着车走，兄弟，哎，推着走吧。你看看这是改招啊，我这不碰见你了吗？啊，是是，走呗，兄弟，啊，跟哥哥洗澡去吧。是得洗澡。哎，好，洗澡去，洗澡去。嗯，拐个弯去，有个洗浴中心。这好啊。啊，嗯，来到里边，把车搁好了。嗯，人家很客气。是吗？啊，一扶我来，先生这边请。让进来。跟我哥哥更客气。是。你也出去啊。啊。轰出去了！你站在院里边，站在院里边，嗯，都拖着拿水管子刺的，嚯、嗯，人家也嫌脏啊，嗯，冲干净给领进来了，嗯，我来到里边，把衣裳脱了，把裤子拴凳子腿上，哎，你拴他干嘛呀？丢了怎么办呢？这嗨，丢不了。谁说的？啊，我在村子里边洗澡还丢了呢。村里洗澡在哪儿洗？我在坑边上洗的。是啊，坑边上不是没人吗？没人还丢了，那么些人，你是谁偷裤子的那个？嗨，没人偷你裤子，啊、都弄好了啊。啊伙计看着乐了，嗯，你别那样啊，你搁箱子里呢。对，我你管着吗？啊，丢了怎么办呢？啊，还丢了，我保着你，啊、你保着我呀？是，谁保着你呀、啊？你、哎、呀洗澡还连环保，买不来的里边一瞧，嗯，我那娘呀，怎么了？到了阴间了？怎么阴间？阴曹地府？怎么？那个大池子冒着白气，卖着烟呢。哦，好些人跟里边都弄红了。啊，那是个油锅呀。是，有个老头坐在池子还喊呢、啊，我受不了了，受不了你上来你。嗨、哎，人那是洗舒服了，你喊什么你？美了吗？这边有个挑凳，嗯、啊，小鬼们被人搭上来，搁那儿扒皮呢。哎呀，您不知道那是洗澡，那是搓澡的，啊、那个、身上都红了。啊，我一想我来了，我谁也不怕呀。哦，站在池子边上。我扎个蒙子吧，我啊，我在坑里边，我净扎蒙子了，我这地方不行，我站好了，我蹭我就下去了，哦，我上了当了，我啊，怎么了？脚丫子没进水，脑瓜子磕个大嘎子呀！哎，对，谁让你跟这儿扎了？喝了两口水，噗，还臭脚丫子味儿的，哎呀，这脏劲儿！我一想，这个水有鱼没有啊？这里头我摸摸鱼吧，没有，我东一摸，西一摸，摸来摸去没有鱼，嗯，我摸了一个王八盖子。王八，呼，大王八盖子还挺远的哈。是啊，我正摸着，前面站起人，叭给我一嘴巴子。啊，你这个小子不洗澡，你摸我屁股干什么呢？去你的！